今天学什么？学赌为快。我们今天呢，就是来开箱按摩眼罩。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我们平常就是我们两个很累，但又睡不好。我就有一天跟他说，我们来戴眼罩好不好？那你拿出什么？他拿这个遮光眼罩。你这关灯就好了嘛。前2天有用啊。我们今天根本是要开箱这个，是要开箱这个。当然，这是我们今天要开箱的按摩眼罩，就是这4个，其实都长得蛮有科技感的。然后因为我之前他们就是那种会温温热热，然后帮你按摩。我之前有用过那种，就是日本买的那种一大盒，然后就是挂在这边，然后。对，我们现在说插网，就抛弃式的眼罩，它就只会温温的。然后这个呢，就是它可以帮你按摩。那大家呢，应该买这种东西也很想要知道他们的评价，所以今天我们就来开箱4个都不同品牌，然后都是我在网络上有看过评价的一个实测的影片。这个就是小米的，也算是大家就是常见的品牌。它就是里面有气压，可以放松你的眼部肌肉。它也会按摩太阳穴，然后它里面是石墨烯的恒温热敷，就会让你眼睛就消肿。那它的特色呢，它就是可以180度的折叠收纳，然后它里面还有降噪音乐，就是让你可以放松。但这个就是因人而异。看你喜不喜欢鸟叫声。我可以说话吗？可以啊。它虽然有那个声音，可是它本身机器很大声盖过了是吗？就是双重干扰。所以你是说，对，我怎么觉得有点好笑啊？然后15分钟会自动关机。啊，它有办法不要开声音吗？啊，很吵。我突然想到，这种东西可以带上飞机吗？可以啊，为什么？可是这个大家晚上如果你是夜班，然后大家都听到你在带，坐在它旁边会很吵吗？接下来我们就要进入它的评分。第一个要评的项目是按摩功能。其实我觉得它有热度，然后按摩力道也 OK， 而且它是一开始就有感觉，你不用不用等它。对，然后它发热效果也蛮好。其实我刚刚戴这边就有点小出汗，因为它就是真的是有热，但是也不会过热。这一个我可以给到4分。按摩功能我给4.5。再来就是舒适性，我是觉得不透气，太贴了，而且因为它这个是皮的，所以你就会觉得好像是就是夏天坐在皮沙发的那种感觉。舒适度我有另外一个要讲的，让我不舒适的，它的音乐。太好了，因为它机器可能因为比较力道比较重吧，还是怎样不晓得，但是它的运转的声音太大声，所以这个我可能只能给到2分再来是安全性，我自己觉得它太贴眼睛了，会有点压迫眼球，但是它有15分钟自动断电，所以可能还是 balance 可以给到3分，差不多了啦。对啊，可以啊，3分。再来呢，它外形，我是觉得它的外形蛮好看的。其实我觉得它外面这个透气材质，如果坐在里面的话会更好，然后它可以这样做折叠。可是我说真的，它可以折叠有什么用？它没有办法带出门太吵。那这个就只能摆在家里。这个是外形的话，可能外形还是 OK 的，摆在家里好看，可以的，摆在家里好看。可能随手因为颜色也阿杂，对，柔和。价格的话，我觉得24.90可能3.5这一关，就这样吧。太贵了。拜拜，小米，太贵了啦，24.90又啾。接下来呢是这个，我觉得这个也蛮漂亮的。这个呢是，来你先试用。这个是Zebra 的眼罩，那它呢也是石墨烯的恒温，就是有热敷的感觉。那它这一个比较特别的是，它有做到，我们刚刚不是说它会有点压眼睛吗？它这个有做到，它眼窝是有保护，还有挖一个洞。它有4种的按摩模式，有舒缓、眼睛保健操，好酷哦。跟睡眠还有热敷模式，就是4种模式。那它呢是高级的 PU 材质，有亲肤透气。刚刚我们讲到的重点什么？这个都有啊。但它这个官网写还是等一下我们实际就是体验之后分享心得。好爽！那它里面有，其实蛮美，而且有这种科技感。其实我觉得它也是15分钟断电，安全也没问题。我想知道它的体验心得，就很爽啊！我已经快要睡着的感觉了。你知道吗？就是去按摩，师傅不会一开始就直接给你
倒太梯，它就是有点这样循序渐进的这样按，然后停下，按停下，按停一下，然后不知不觉你就睡着了的那种感觉。哦，那好像蛮好的。目前是这样，因为它那2个洞，眼睛那2个洞，所以我的眼睛没有完全贴在上面。现在就是上面这边，你看得到吗？哦，我知道你在讲哪里，就是那里在按摩。现在好紧哦，好爽。听起来怎么好像有点怪怪的？我觉得它很着重在按太阳穴部分，我很喜欢，因为我平常这边超紧，紧到爆。我觉得它有那个眼窝挖2个洞差蛮多的，因为就不会很贴。对，不会很贴，也不会感觉很闷热或流汗。刚刚那个真的差蛮多的，然后它比较小声。你没有听到声音吗？路人不会听到的程度，这就可以带出门。哦，现在在用我的太阳穴，好赞，是不是很紧很爽？很赞哎！我如果帮你说很紧很爽，应该不会很奇怪吧？那接下来呢，就是我的评分阶段。第一个要评比的就是按摩功能，我自己觉得它蛮赞的，因为它按太阳穴就是又不会太大力，是完全就是热热温温的，然后轻轻按，然后气垫这样压，然后放松压放松，这完全可以给到4.5哎，5分。啊，你5分是不是？我直接5分。再来是按摩舒适度，我自己觉得有这个哇，这个洞差太多。而且它真的比较透气，明明就是也是皮的材质，可是我就没有那种闷热感。应该说它的皮很软哦，但是我要说的舒适度是它超小声，它真的很小声，是你带去坐车、飞机上不会很吵那种，然后又没有奇怪音乐。不是，我们好画蛇添足，我们会带自己的音乐啊，我干嘛分别人听这个音乐啊？你懂吗？超快的。懂，舒适度，我就5分啊。你有5分？我真的觉得是5分。我不想要给到满分，我觉得每一个东西都有进步空间。我们4.5，我很严格。OK， 我是老师，推眼镜。然后再来是安全性，安全性呢，我真的觉得它也是有15分钟的锻炼，所以算是偏安全。那它这里还有一个特别的是保护眼窝，它就是不让你眼睛有太大的压力去压迫到你的眼睛。这一关老师可以给5分，因为真的是你最 care 的啦。我觉得各方面都蛮就是都蛮好的。再来呢是外形的地方，其实我们刚刚讲到它没有办法就是折叠，还有一个原因其实是他们就是在中高阶的眼睛那种护眼，其实很少可以做到折叠，因为他们比较在意眼睛的弧度，就是你在这个弧度上很重要，所以他们有些就会放弃折叠这个功能。带出门其实有没有折叠无所谓，我觉得还是选一个比较符合眼睛弧度的。这一关也漂亮啦，可以5分啦，而且我偏爱白色。再是 CP 值，这一个呢是2380，比刚刚那个便宜一点点。然后我自己是觉得它每一个功能都有做到位，包括弹性啊、加温，比我之前买比这个贵1000的还要舒服，所以我自己觉得 CP 值的地方也可以给到4.8。CP 值够啊，就是那个价位可以了。4.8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换下一个。下一个呢是我在小红书看到的，大家很喜欢，就是我很喜欢滑小红书，然后我就在虾皮看到这是大陆的某个牌子，可是什么牌子我真的是有点记不起来啦。当时就是因为现在虾皮可以下大陆的东西，所以我那时候就直接下单了。这好重哦。那我它有音乐啊？是不是有音乐的都特别大声啊？机器？没有，我听到它的震动声。对。它有点类似，就是我戴一个普通的眼罩，然后上面再罩一个按摩器的感觉。它的舒适度就是我戴2个东西在眼睛上，你可以给他看那个布的感觉。好，我觉得可以了，真的蛮粗糙的。对不起啊，我就是烂啊，脑波的，没有在爬文啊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直接进入评比吧。第一个呢就是按摩功能，我们单就按摩功能这个东西来说，其实不差。我可以给到4.5。对，因为它就是其实也没有压眼睛，然后力道很重，而且就是也是有温热的感觉。我觉得按摩功能单就这一个，我觉得 OK。接下来是按摩舒适度，我自己是觉得它不舒适的点不在按摩，就是带很多东西，异物感啊，就是异物感很重，因为就像我们刚刚讲的，很像就是我先带这一层，
再戴别的东西，因为它这个就没有贴合眼睛，可能因为它旁边的缝线的关系，它就会让你旁边就是有一圈东西的感觉。然后就是会有那种，好，我做到塑胶袋，它可能那个眼罩本身它会有一点，就是那个它那个布跟布在，就会有一个很吵的声音之外，它机器本身吵，第三个声音是音乐，有够吵这个比第一个还吵。我要买一个闹钟回家，很烦那这个舒适度我觉得就是1而已啦，我没办法，我没办法。安全性呢？因为我不知道它有没有自动断电的功能，就是因为那个网页也是哩哩啦啦，就什么都没有写。它是没有压眼球啦，所以就算它有保护。对啊，就算它有保护，那就2.5啦。有，可是你还没讲到外形外形不忍责备，不忍责备了。第4个是外形。可以折叠，可以折叠，它很重它笨重它超笨重的，它超级瘦嘎的就是有，而且我没鼻梁直接滑下来。它银色这个到底想要再是 CP 值评比 ，CP 值这个要1500，我感觉我买一个390、490的东西，然后花1500去买，哇塞，999的感觉，我要给他0分，是我的，这是我的钱啊！你呢？这个我没办法给他分好哦，不是，我今天好1500，我拿去外面按摩都爽。我为我的钱包先默哀。接下来呢，就是另外一个也是小红书看到的，我是应该要算在小红书啊。3，拜托。我拿到的时候也觉得质感不是很好，那你来试用一下。我们刚刚说大家要一个人拿一个回去啊，这个谁要？真的没有人要请勿这样。那呢是3D 眼窝贴合，是你的汗吗？不压眼，更遮光。然后呢，符合99%的眼型，那可以直接水。废话这个就是那种最基本的眼罩，当然符合眼型啊，不然嘞。它可以直接水洗，就不需要拆掉那个发热元件，厉害了吧？它真的要洗啊，真的要洗，没错，因为它很臭。叫你一来拿去洗，很奇怪。接下来呢，它有3档恒温，然后它是30分钟自动断电，所以它可以按比较久。如果说你要，现在是最高温吗？对，现在是50度。你站在旁边是这样，因为你知道吗？你刚刚我有点突然讲不出话来，是因为我同时吸到这个味道之外，它那个一颗一颗按到我头好痛我想试试看，我想你应该试用够了。你眼睛没有感觉到它热，但整个东西 Nokia， 而且是那种最古老的那种机型，在你头上震动的感觉。你妈妈会说你赶紧给我挂掉的那种。它没有像刚刚那种就是按摩，就是眼睛。而且它会一下这边震，一下那边震，它好像是想要让你感觉到我整个都很有按摩到，没有，它就是这边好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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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不对？好奇怪我不要。我跟你说，刚刚那些都是有，就是尽管到刚刚上一个，就是评价已经这么差，还是有那种它是谢谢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进入评分表啦。第一个就是按摩功能，完全就是可以直接给0分，真的太怪了。它不是按摩，它只有热跟震动。那我就用抛弃式眼罩，然后再叫别人打电话给我就好了。不是啊，对啊，就放一只手机在这边。对啊，抛弃式眼罩啊。按摩功能你给几分？0.5吧。我0分，我简直太生气。再来呢，就是按摩舒适度，它就是没有舒适啊，它就是一片眼罩，你就是我觉得它廉价到很像是长途飞机会附给你的眼罩的那种感觉。我真的是不知道这个廉价感是从哪里来的，所以我真的这个只给1分。你呢？舒适度没有0。这也太惨了吧！我讲到 CP 值，我讲它的价格，你会吓到。再来是安全性，它也是有30分钟自动断电，然后也是有做到眼窝，你就惨眼窝的就是保护。那我们撇除它舒适跟它任何的缺点，它这个其实可以给到5分。论保护有保护到啊，对啊，论保护可能该给到5分了。然后30分钟后就一点，没保护颜值，扣1分4分。接下来是外形。
这个没有就是什么可0.5啊，这哪有好？不是，当然好啦，就是以那种布的眼罩来讲，它没有花俏，3分。 3分，我如果给他3分，我对不起刚刚的鞋。那2.5，2分。CP 值差多少钱？他要1200。最怕空气突然安静。啊，这个你给几分 ？CP 值？怎么可能有办法给他分？我觉得负5。这个把刚刚所有分都扣掉了。啊，好啦，我们不要讨论它，再见。好了，我们已经，我现在情绪有点就是从就是这边，因为我们前面2款就不错用，然后就是已经让我的情绪就是低落到就是在这边了，就是使用完4款之后，我自己觉得我们今天评分最高的应该是这个吧？他应该要先用吧？我们应该要由俭入奢，因为由奢入俭实在太难了。对啊。我们一开始用舒服了，然后后来又烂成这样子的，然后我现在我刚按那么久，按那么多东西，但我现在不舒服。我在干什么？来带上去吧。我们今天的第1名呢，就是这个3D Pro 的眼罩，然后外形啊、CP 值，就是我们刚刚评比的5项，它都虽然不是每一项第1，但它是总分第1，所以自己是觉得蛮值得的啦。而且其实我刚刚讲过，它其实比我之前买过大概3、4千块眼罩都还要舒服，所以我自己觉得，如果大家要买眼罩，就买这个就好了，因为它也做到了很多就是3、4千块都做到的东西，而且还帮你省荷包。重点是它虽然呢只有2000多块，它还做到气压按摩，就没有像刚刚那个震动没质感震动，它真的是舒服成这样是怎样？我自己是觉得这真的 CP 值太高，然后又太赞了。有些东西呢，就是放在柜子一下长灰尘就会忘记啦，但这个我不会忘记，因为我觉得真的太舒服了。我等一下就会跟他抢。你是不是说这要放在你旁边？对啊，没可能。今天影片就到这里，那我们就是实测4个，大家也可以就是跟我分享有没有其他实用眼罩呢？我就是推荐这个3D Pro 眼罩给你们，记得帮我的频道按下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留言、按赞、分享，拜拜！如果有买的话，记得跟我分享心得。它可以出尖尖的吗？不要要求好吗？也是3只。